有点想打喷嚏。喷嚏可爱，真不愧是我。我马上立刻就能打出来。转啊转，转啊转。游戏打不出喷嚏，一定要试试。如果你一个鼻孔试完之后已经不再敏感了，可以继续换下一个，继续打喷嚏。哎，其实说实话，打喷嚏哈有点上瘾。哎呦我去！一定要试一下。欢迎收看00年护士上下班了。没有，就是随便问问。哎呀。妈呀！那个青岛啤酒，如果夏天你们家经常会喝啤酒的话，一定要排一单。他最近给我用那个仪器按摩了20分钟，然后直接把它弄得很软碎，然后这里，哎呦，就是有点酸痛的感觉，还是挺有效的。天呐！这喷嚏打得我腹肌都疼了，累得慌。哎呀妈呀，可算打